所有的参与这个教育和培训的人员，尽管他们是受到了恐怖极端思潮的侵蚀，但是他们的人权得到了充分的保障，因为它是个学校。那么，通过学习法律，通过学习一门生活的技能，他们现在都已经毕业了，现在没有任何人在。 教育培训中心里面了，因为他们都已经找到了自己的工作。我们坚定地同法国站在一起，共同促成了巴黎协定的签署。